中国与西方人权观的差异在哪儿？如何增进中西方人权观的沟通与交流？5月19号，中国新闻社在北京举办东西问智库中国人权发展道路专题研讨会，邀请7位中外知名专家学者围绕相关话题进行深入探讨。中国新闻社社长陈杜军在研讨会上致辞时表示，当今世界正处于大变局的进程中，各种挑战和问题都急需重新解读和回答。人权日益成为国际社会关注的焦点，不同国家的人权理论及其实践正显示出不同的结果，这也为世界人权理论发展提供了良机和动力。中新社作为致力于架设世界沟通理解桥梁、促进中西文明交流互鉴的媒体，我们愿为中外有识之士提供平台，向世界传播专家学者们的真知灼见，共同推动中国和世界人权事业发展进步。中国近年来的人权事业发展取得了世所共知的成就，如何向世界更好地解读中国人权理念、中国人权发展道路，已成为急需解答的现实课题。中国全面建设小康社会，实现了人民幸福生活的战略目标，全面彻底地改变了中国人民的生存状态，使人民获得了幸福生活这一最大的人权。先从1990年开始计算，1990年的时候，中国还处于低人类发展这样一个水平，到1995年的时候，中国呢就进入到中等这个人类发展水平组。2015年就又进入到高人类发展水平组，所以中国这个人类发展组织这个水平这个发展指数，它这种上升充分的说明了中国这个人权发展进步是一条不断上升发展的这样一个路径。可以自信的说呀，中国人权的进步是拓展了20世纪以来世界人权固有的发展道路，成为支持了这个联合国人权理事会这个最坚定的这个大国的力量。对于西方一些国家对中国新疆人权问题的关切，新疆大学副校长、马克思主义学院院长祖利亚提·司马懿说，新疆各民族群众在阳光下体面劳动，他们的每一份付出都应受到尊重。德国中国问题专家、德国黑森州欧洲及国际事务司前司长博喜文表示，美国及其盟友其真实目的是追求美国利益，意欲称霸全球。早在上世纪90年代，美国智库就提出，为遏制中国经济的进一步发展，要利用人权这一工具来孤立中国。美国及其盟友只是以此为借口进行宣传和抹黑，其真实目的是追求美国利益，意欲称霸全球。英国伦敦市经济与商业政策署前署长、中国人民大学重阳金融研究院高级研究员罗思义表示，世界越了解中国在人权领域的成就，他们就会越认可中国。这个世界越是了解中国的非凡成就，他们就越希望自己的人民的人权状况得到同样规模的改善，因此他们就会对中国更加青睐。欧洲知名汉学家、瑞士比较法研究所中国法律专家盛雅律指出，事实上，中国与西方在很多人权问题上都有共识，且共识远大于分歧。